最近来几年，食品安全给人感受到民众的重视。是否帝都农作残留的问题也引起当地的关注。农委会为了确保食品安全，制定农作当年干粮的政策，希望在十年之内将立下拓展农作的使用量由1139吨减少到4570吨，也是十年减少一半的目标。农委会也会加强用生物方式代替农作，保护环境，重视食安。同作是牙膏型的好入梦，点头作穷的空气地图来写昆虫来信，用生物防治方式降低农药使用。到宣布农药用量减半了后，农委会讲，就统计2014到2015年，全球自家连晒使用量系台湾农药使用的第一名，有1000万公吨。下次拜我对唔使用农药的工人，抽屉里头非农业用地来做，降低全球自己的用量。那有一些是。它还有利用价值，大家还很爱用啊，但是它确实风险性高，啊，我们必须把它退场，所以我们就先去研拟出如何去利用其他的防治技术来达到这个目的，然后来接下来就来让这个药物啊。强迫他退场。就农委会统计，台湾的十年来，达公顷的农药使用是2.73公斤，目标是十年内要减到6.3公斤。国土性的农药会慢慢被限制，农民只能买得到，反而推迫农业的业者来操作。以今年南部的红豆6000公顷来讲，我们希望有1000公顷呢是使用代喷。报告，如果今天因为农民请了代喷，如果那个农产品。被检验出来残留超过标准，我们的处罚是处罚代喷业者。农委会讲，包含空态补贴、非农药生物性的制裁、制定气味及审判、提高卖农药的业者的专业知识，列到相关配套，还有研究农药设计的可行性，做好不同年代政策慢慢整理出来，降低民众接触到农药残留的风险。刚刚新闻王万仪、刘文辉特别报道。